这个手套上面是那种软的那种。花露水，你跑过来干嘛？啊，还好，馒头其实还好。馒头其实还好，没有掉多少。我们一会儿让你看一下一个疯狂掉毛的花露水，过来，花花，快过来，快看这。看一下花露水掉毛多少。好了，馒头，你走开，看花露水啊。花露水这已经是今天梳的第3遍了，我感觉再梳它要秃了。别动。这是今天梳的第3遍，你们看看第3遍的效果。看，这是今天梳的第3遍，馒头也梳了3遍。看花露水这个，你们看这个接下来的，哎。这是花露水，看，这样，三姐过来了，哼，你们都是一个过来排队。三姐干什么都喜欢叫，三姐掉毛也凶得很。你看手上，因为摩擦起的静电，毛都飞手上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哦哟，天哪！比花露水可凶多了。我们再看二哥，二哥也在这里。二哥今天刚洗完澡，身上，哎呀，好香啊，身还是香的。二哥虽然是长毛，但是其实掉毛掉的好少的，就洗澡的时候就能看出来。它毛特别柔软，你看，它毛摩擦2下就能起静电。你看二哥都梳不下来，摸不下毛来。二哥的毛真的摸得好舒服呀！二哥，你身上的毛，来用手臂去摸吧，你这个手感太好了。刚洗完澡来，不用飘一下。你看他身上毛，真的好舒服。其实我家里头也有那个梳子，这梳毛用那个铁梳子，你们经常能看到那个紫色的那个，我买的是粉红色。我不爱用这个梳子，是因为就这个梳子嘛，我不太爱用这个梳子，是因为你们看这个梳子的构造啊，它其实最内侧是一个 V 字形的刀口，用这个梳子梳毛，就不管你们家毛有没有掉浮毛，我都能梳很多毛下来，因为都是那个梳子的 V 字形的那个剪刀口给剪下来的。所以这个梳子如果使用的频率特别高的话，你会发现这个猫的这个毛会越梳越薄，也就是在里头这一层特别柔软的那层绒毛，这个梳子能全部给你薅下来，就是梳着梳着你们家的猫就梳秃了。